杨丞琳 Winnie 呢日以一身 Pink Lady 嘅打扮嚟香港出席品牌活动，呢次首饰主题系桃花，佢就祝 fans 学业事业顺利，恋爱早日开花结果。咁你个桃花又点啊？我觉得我现在花还蛮开的。我自己因为我已经没有学业的问题嘛，我也没有恋爱的问题，所以我希望大家学生嘛就一定会烦恼课业，然后出社会的人一定希望找一个伴。Winnie 又话今次嚟得咁低调，一样咁多 fans 嚟捧场，好感动。如果你再嚟香港开演唱会，fans 都会好感动噶。香港去年已经来过了，那因为大家也知道红馆的场地是非常难申请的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。如果真的还很想念我的演唱会，在5月4号我就会在澳门。就嚟35岁嘅 Winnie， 样同身材一样 keep 得咁好，连佢自己都话满意啊。很满意啊，我觉得其实小时候追求的是魔鬼的身材，对，但是现在长大了追求的是一个健美的身材，所以我自己还蛮 OK 的。运动也可以让你的身体变得更健康，比较不容易感冒，然后身材也可以变比较好，然后最重要的是我喜欢吃，所以就可以吃更多，所以我觉得就是腹肌啊或者是健美的身材是其次，如果能够让自己吃得更多，心情更好，我觉得是最重要的。